呀，圆圆，你上来说。我们这让水都超市去了，我说的，俺爹不是好吃香蕉，我说买点啥呀？我找你，我说有点事儿。啥事儿啊？我让恁爹吧很咳嗽，不得劲，我恐怕他有病了。俺爹很咳嗽啊。他一上，俺爹那身体也不好，还有脑梗，那这咋弄？要不带他去医院去给他查查去？那中啊。我叫那哥来吧，刚才我跟你说了。哦。妈，你是叫我叫这屋里弄啥的呀？乱糟糟的，在那屋里净豆。那就是说的叫那豆捞去卖了，跟爹检查检查，上医院里瞅瞅。那真这叫豆卖了？那你要着屋这些豆搁这样，我也发愁的慌。那卖了，你给我看着听着俺爹也咳嗽。啊，他晚上很咳嗽，我恐怕他再有病再厉害了。中啊，反正他也脑梗，那中啊不中了，喊大兵叫他来搭不搭把手？那中啊，你看看大兵兑现了，叫他来给你搭把手。中啊，那你不用愁了，瞅瞅你那脸样愁的，你不用愁了，我现在给他打电话。啊中。爷爷大兵。啊，圆圆。你也跑老快了，俩闺女了。俩闺女有点感冒了，搁车上坐了。是不是夜黑跟咱太晚了呀？熬时间太长了。哦。你说阿姨找我了，我肯定跑得比兔子快。阿姨，我听圆圆说嘞，你现在挑豆儿准备。啊，我想着叫那豆挑了这老头，你看喝老咳嗽，我怕能更有烦恼。俺叔身体很咳嗽。啊。那要不我开着车拉医院检查检查去吧？你叫那豆挑了再。你搁那屋子一屋子豆嘞还，你不知道包克多地还一屋子豆。那现豆挑了。那现在豆挑也不值啥钱呀。那不是救济吗？咱也没凑5个钱。我认识俺伙计，人家是鸡人脑肉的，要不咱让豆拉去鸡人脑肉卖了。好卖不好卖？咦，这自己家豆鸡人脑肉，吃着又健康。那是谁健康？那人家。阿姨，你放心，你不用管了，你这事交给我了，我就去找个车，我把豆拉去了，咱去看看中不中？那中啊。啊，我找个车去。好。阿圆。中，好。哥。哎，大兵，你在今天闲着有时间过来玩呢？我不是拉一车豆，我过来我想让你给我鸡人脑肉。你那忙，然后打个电话，然后找拉过来不就好了？我这主要带着俺女朋友她妈来。啊，这边开俺闺女。专业啊。啊，爷。啊。啊，这冷的天你也跟着这跑来。主要是家里边现在不是想着值钱了，说要豆挑了，我说豆不值钱，挑了也不值要钱，我说让你给我鸡人脑肉，到时候我要卖，中不中？中啊，这都是小事。你给我安排安排。中啊，我给你安排。阿姨，那我带你看这个豆，叫豆鸡人脑肉咋提出来？大兵呀。啊。中不中啊？姨走吧，阿姨走吧，带你看看，走吧，姨，让过来看看。你走进去看看。走。这就是这豆，要打上这种沫。啊。打上沫以后，就去鸡人脑肉了。是这样做的。啊，走，我带你看这个咋就鸡人脑肉。走吧，这是黄豆，鸡人脑肉。阿姨，你也看了，刚才那个豆是吧，都鸡成人脑肉了。那加工成人啥肉？啊，这个鸡这肉你放这头了，你放心，你交给我头了，我到时候叫人脑肉给你卖出去。那中吧。中吧？你该回家放心。好吃不好吃？我瞅。没事，阿姨交给我了啊，中吧？中吧。圆圆走吧，叫豆我叫伙计们歇歇，咱回家去。那中啊，好。走。